上高中哦，要去新的高中了，毕竟是自己考上的学校，要去比一比第一中学。有没有好看的小姐姐来学校？上高中了，马上要高考了。同学们，现在是高中了，都给我瞪起眼来，现在不打好基础，想上一本门都没有。看看成绩，语文87分，数学108，英语100分，理综150，文综150。理综文综有点高，数学语文那个有点低呀、啊。数学语文，学点语文数学吧。英语也不行，现在英语也不行。加入奇怪的试验，上次没有做好，想再试试，给我拿这些材料。哇，刘翩翩又过来找我了，感觉好危险的样子。没问题，相信我。原来是碳酸水，我在观察我们的学霸，当然没有时间看了，要认真听讲，听到没？哎呀，好可爱啊，好可爱，怎么这么可爱呢？啊，文艺电影，奢侈零食，我也品尝一下。哎，奢侈零食有了，学习。哎呀，这个东西都要学一学啊。来，刘翩翩，尝试壁咚。来来来，我对你壁咚一下。这样似乎没什么变化。不行，秀智商，有意思。送一次性大头贴，八音盒，简单的歌，八音盒吧。啊，花了我120啊，没有钱了。泡妞真贵，泡妞。看看我有没有中奖。哎呀，一个号都没有中啊，好烦人。青春小说，看看娱乐啊，还有什么付费夏令营，橡皮泥，有一个新的吧，奢侈零食，加记忆力，魅力，行动力，加30，青春小说不要了，写小说加情商，情商太低了啊，情商太低了怎么办呢？舞蹈书，我写点小说吧，写小说。高考，别再玩了，马上就要高考了，努力10多年啊、要高考了，面对高考，考得不好妈妈不让我吃饭，我真是没有你这样的女儿，你知不知道爸妈有多不容易，你要是学习都学不好，爸妈是一点奔头都没有了，你上次怎么跟我保证的，你要考年级前几，前10，你看看你连前20都进不去，你让我怎么有脸开家长会？妈妈，对不起，对不起有什么用？对不起能让你考上名校吗？能找到好工作吗？怎么不说话了？你平时帮这个同学讲题，帮那个同学讲作业，不是很会说话的吗？哎呀，那我以后不讲了，好可怜啊！哎，好可怜这个。看来这个时候不应该打扰他啊，不应该跟他，哎呀，好可爱啊！健身房，白肉代金券，对吧？请他吃饭。飞行棋八音盒，没钱了。如果说你要离开我，请诚实来告诉我。哎呀，耽误这么久，我都没时间学习了。哎呀，烦。就是因为没钱，所以说这个妞就很难泡啊。这个我就很烦人了，挖掘一下脑洞。下一层。哦，下一层。
炸。哎，眼睛爆炸，两个体力，三个体力，黄色、绿色、红色、紫色。文言文语，文言文啊，我应该学一下文言文的，应该学一下文言文。哎，文言文没学啊，搞错了啊。嗯，文言文没学。纹身贴1000块，按摩锤5满意度，来抽个奖。没有钱就只能这样抽奖了。明天开奖，看看明天这个能不能中奖吧。好了，要写作文了，索取一下欧洲有希望工程，有爱心。哎，抉择，老师给你换了同桌，是个小痞子，你决定这样跟父换了个换学生。同桌换了，换了个挺热心的。同桌没换，换了个挺热心的，妈妈觉得很安心，父母满意度增加了20。这个我自己来决定就可以了。题目是盲人心眼醉酒反驳，酒醉豪放不羁。随便点吧，出来个点一个，不管了，全点了。逻辑文凭啊，差逻辑跟文凭，思想不要，想象不要，逻辑文凭。就加逻辑跟文笔就够了，思想文笔，逻辑文笔。完了，不知道会得什么奖，入围奖，哇，悟性300点，文言文学奖，文言文。然后写小说就写文言文吧，独立游戏文化 PHP 娱乐，娱乐没什么，没什么可以娱乐的。追星宅在家，集幻式卡片，好，挖掘一下脑洞好了。哎，我是不是有几个回合没挖掘脑洞啊？我怎么感觉今天还要对讲，下一次感觉不对劲啊。爆炸，要挖一下，今天要跟他泡个妹子。送星空口红，聊校园八卦，校园八卦。哎呀，好感度降低，我这压力过大，上天解个压吧。对讲，哎呀，我这刮刮乐刮的我好穷啊！我这不行，刮不到，再买一张。刮的我好穷啊，这个。希望工程，哎，希望工程啊。希望工程在哪里？100点魅力，15点行动力。看看没有，100点魅力，魅力很高。啊，这波过年了，要有压岁钱了。健身房，欧洲游。去看看文化吧，欧洲游，哎，过年了，搜红包，这不红包要搜好啊。
耶、yeah, 零用钱加88，这给我88块，不给我888吗？耶、yeah, 200块，288可以。期望艺术追求需要7500的想象力啊，想象力不够，社交先泡妹吧，能不能？脑筋急转弯，可以可以可以，我很满意。我来看一下啊，兑奖，哎，又没有中，老子今天不信了，继续买刮刮乐，我今天必须要中，我必须要中奖，我就是要中奖。偶像签名，游客里里，明日之星解锁新的娱乐啊，需要这个魅力是吧？魅力啊，想象力，什么加想象力比较多呢？想象力，武侠小说35，偶像剧，流行文化，篮球，欧洲游，哇操，想象力60，智商60，记忆力60，哇操，智商也加智商，欧洲游可以啊，那文言文都不需要了，欧洲游嘛，全部欧洲游，不行，也不能不学习啊。这不学习这个会不会出事啊？啊，试一下。父母满意度体罚，父母不满意啊，现在高二了，索取健身房，在家做操也是一样的，看商店，看刮刮乐好了没？兑奖，一个号都没中，哦，脑洞没点是吧？哎，完了，脑洞没点，脑洞没点就完了。世界，游戏制作人，大文豪。现在的他是低潮期，还是慢慢鼓励他振作起来？干嘛拉我要到这种地方来？平时要注意劳逸结合。我们现在慢慢跑步，浪费时间，不如多做几道题。来都来了。话说你妈妈对你好严厉，难怪你那么用功。其实妈妈也很辛苦，每天要照顾爷爷奶奶，还要兼职赚钱。爸爸很小就离开我们了。话虽这么说，可不要让自己压力太大。知道了，真的要谢谢你，跑步真的很有效，开心很多。今天要竞选班长，今天先泡两下，把脑洞点了，免得忘记了啊。讨论作业。送他钥匙扣，零用钱不够，67。聊校园八卦，小众，因为爱情，似乎没有什么东西，好吧。这个点一下脑洞，脑洞不能不点，错爆炸。行动力不足，无法挖掘。这英语好像没怎么学啊，没怎么学英语啊。竞选一下吧，竞选班干部。我的品德表率还不错，马国勇。哎，有下一层吗？有闪电吗？没看到哎。
哎，我这上升了，这把我有几率啊，这把我有机会，这把我有上升的趋势，这把我要当班长，这把我可以当班长了，这把绝对可以当班长。老师说东，我绝不往西。自我宣传。36。卧槽，他声讨我。卧槽，他们俩都声讨我。有病啊。熬夜和我特别投缘，是吧？最后一回合，自我宣传。哎，37，当干部，耶！820点，逻辑学数，我学一下英语，逻辑学数学，20反击，学习还不错。好，安排安排。20反击，欧洲游，这个欧游三下吧，这选的英语，这个数学，语文 ，OK。这父母满意度不够啊，父母满意度太，英语做题速，得选秀了啊。先泡妞，邀请做志愿者，志愿者，亲爱的，不行，我要先泡妞，聊学习，75点了，邀请一起唱歌，哎呀，下一层呢？眼睛点一下，哇，这么多爆，爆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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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闪电点一下，黄色点一下，下一层，下一层，爆炸，这么多爆炸，不行，这爆炸，哎呀，没有体力用了，不能在欧洲游了。哟，这么巧，老规矩，借我10块钱买烟抽吧，小混混，我操！好几次你都借我钱了，能不能还给我？你还嘴硬是不是？忘了沙包一样大的拳头了？吃我一招会心一击，我的耐克 T 恤竟然被你弄脏了，你给我等着，有种别走，耐克 T 恤。要打我？哎呀，要打我！哎呀，我好怕啊！选秀，猕猴桃电视，中国有特长。本次选秀以猎奇为主，猎奇，赌场杀手，炒冷饭。哎，又不是我，白面书生，又不是我呀！就不要欧洲游了吧，读书吧。少年宫，希望工程，希望工程加魅力行动力，按记忆力吧，记忆力不够啊，学点英语，多学点英语吧。心理面积加8，心理面积，我操，不够啊！看心理面积啊，17岁，心理面积挺多的。嗯，先泡妞，其他事情先别管。秀智商，先泡牛翩翩，简单的歌。
翩翩，行动力不足，去商店减压，家教，五年高考买一本，补脑，搓波脚，家教要吗？今天没什么体力了，只能挖一层脑洞了。战神你好，战神，哇，现在学校到处流传你的传说啊，你是战神啊，恶霸准备教训你，你突然一记漂亮的回旋踢，李小龙在世啊，傻强，太夸张了，战神一向比较低调，我们懂，以后跟着战神一起放学回家。回家的路上被刘翩翩的妈妈叫住了，你好，我是刘翩翩的家长，今天想跟你聊聊，哎呀，我的女朋友，他要让我跟我的女朋友分手，我不要，哎呀，心里好痛，伯母好，不要跟我来这一套，我说过你最好离我家的女儿远一点。什么？我不知道您在说什么。我觉得孩子都长这么大了，直接叫家长也确实不好，闹得太僵，对谁都不好，你说是吧？我们家的孩子以后要是考名校的学生，不要影响他的前途。你如果也希望他好，就别总找他了，你去找那些学习差的同学玩吧，反正你们都是没什么希望的人。好的，我知道了，打扰了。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但是希望他不要误解我。